土团修章或制造补选，伊斯兰党表态将会参选。Hello， 大家好，我是 Kelvin。如果老穆现在在看这一个新闻，我估计他的血压呢应该会上升不少啊，分分钟呢就是濒临爆血管的风险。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被盟友背刺了啊，当然这也可以说是一个因果循环、因果报应啦。之前他怎样背叛希望联盟 1.0， 现在呢就得到同样的这一个情况咯，就是被盟友背叛。 OK， 那之前有六名土团党叛将呢表态支持首相安华，搞到这一个土团党呢是人心涣散，然后呢现在呢不得不修改党章来弥补反跳槽法的这一个漏洞。那他们在3月2号也就是上个星期六呢就做出了这一个公布，现在就是要等社团注册局来承认他们的这一个修改党章的行为，才算正式圆满的修改党章，才能够正式的杜绝再有议员呢背叛土团党的情况出现。那原本呢，老穆就以为修改党章过后呢，就能够慢慢的收复人心，把这一些土团党的叛将全部清理门户，制造补选，自己赢回来过后呢，再慢慢把土团党呢重新给带起来。这个是应该就是老穆原本安排的剧本，但是呢，没有想到中途杀出一个程咬金，就是这个伊斯兰党竟然呢宣布，如果真的有所谓的补选，伊斯兰党会上阵哦，那不是意味着国盟彻底决裂了吗？那伊斯兰党完全没有留一点情面给土团党，就连原本属于土团党的那六个国会议席，他们也要抢。可想而知，伊斯兰党现在到底是有多么的贪婪。那到底这一个伊斯兰党的领袖是谁呢？到底是谁那么有种放出这一番话呢？又不是哈迪阿旺哦。哎，这一个人呢，就是伊斯兰党的副主席，同时也是丹州的议长，州议会的议长。那他这么说，就耐人寻味。他到底是代表丹州伊斯兰党来讲话，还是代表全国伊斯兰党来讲话？那为什么这个有分别呢？因为丹州的伊斯兰党就只有两个土团叛将，所以如果只是丹州他们要上阵的话，换言之就是最多让老穆难看一点点啦，不至于完全不留一点情面，所以呢还是明抢这一个议席。但是如果是代表全国在讲话，那么意味着这六个补选都会有至少是三角战，因为首先土团党自己一定会在上阵的嘛，他不可能真的是白白让给伊斯兰党，然后自己呢就坐在后面看戏，完全不上阵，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来的。那么土团党上阵，伊斯兰党也来搅局，同时团结政府这里也会派出这一个候选人来上阵的嘛。现在目前来看，有可能是巫统全部上阵六席啦。之前阿莫扎西就放话讲，如果有补选，巫统要有优先上阵权，因为这些是地方啊，都是巫统以前的这个国会议席嘛，现在巫统要修复四地啊，这是阿莫扎西讲的。那对于这一件事情，三角战，你觉得巫统真的有胜算吗？我觉得除了乌阿姆上之外啦，剩下的应该都是输掉的啦。所以团结政府也要好好的考虑，到底是不是真的要让巫统来上阵玩这六个补选。那我认为呢是不应该的，有两个理由。第一，就是巫统的胜率那么低，你给他上到完他也是输完的，而且如果是输完的情况下呢，又再一次让这一个伊斯兰党呢能够挑起绿潮崛起的这一个声音出来，所以这是第一点，巫统的胜率太低了。第二就是，如果真的是衰衰，或者是讲如果真的是给巫统赢掉这六个国会议席了，是不是换言之整个政治版图的格局会变得不一样？巫统是不是会变得更加嚣张，更加的目中无人啊？你看现在只有26席的巫统都已经敢敢每天在那边怼天怼地了，那如果让他们多六席，是不是喜来登政变的成本也变低了呢？这是另外一个问号，当然这里没有答案啊。OK， 所以我觉得巫统呢就是保持现状，26席，没有到很弱很弱，弱到没有用，同时呢也对团结政府一点威胁都没有。OK， 那这样子的巫统是最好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看如果真的有补选，到底土团党跟伊斯兰党是不是彻底决裂？之前我们才讲嘛，这一个国盟里面最多就是分而不裂，但是伊斯兰党今天竟然敢敢放话讲他们会上阵，其实我觉得某种程度已经是决裂前的信号了。你作为一个联盟，
竟然可以在联盟的载体的情况下出现自己两个政党一起上阵补选，那就跟之前的母大还有团结政府分道扬镳的那个情况呢是不谋而合的。那到最后呢，母大也真的是离开了，所以现在啊，真的是有可能会出现马来阵营里面的第三势力。因为如果伊斯兰党跟土团党彻底决裂，他们必然会有一股力量变成马来势力里面比较弱小的那一个力量，换言之，它就是马来版里面的第三势力。那这样子的情况对于马来西亚来讲是不是一件好事呢？我觉得某种程度上它是一件好事，因为毕竟啊，马来民族作为这一个马来西亚最大的这一个群体，如果他们有这一个第三势力的存在，换言之呢，就会造成选票的分散。那么华裔选民如果在相对比较集中的情况下，我们就有机会成为那一个所谓的造王者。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我们下期见，拜拜。